除此之外，还有一个区别呢，我们也发现了，来给大家揭示一下，这个区别是，令，跟我们说说这九个苹果代表什么意思？这个是我江湖秘方，就是这个叫苹果减肥法，就是你一天可以吃不限量的苹果，然后连续吃，那个江湖上谣传是可以吃一周，但是我做到了我的极限是吃3、4天。你已经很厉害了，这3、4天什么都，其什他的么都都没不吃，吃，什么其他的都不吃，光只吃吃苹苹果。果。对，我觉得水果就尤其是苹果可以当正餐吃来代替减肥，因为我觉得苹果嘛，一个是水果，然后可以又有营养，不是一天一苹果，医生远离我了，又有营养，然后还能因为是水果还能美容养颜，那我就吃呗，我觉得就特科学。但你吃完之后什么感觉呢？我就能瘦啊！我确实是能瘦。比如说有一次，我坚持吃了3天，每天吃8、9个，然后我大概瘦了4、5斤。哦，真的有这种减真肥的的效有果？效但你果。饿吗？你能吃得饱吗？我饿，我确实特别饿。但是那为了减肥就坚持呗，我都是用意志力减肥。再听听琪琪的说法，来。我平时水果一般是当加餐来吃的，因为我也有一个江湖谣言。我妈妈有一个朋友特别漂亮，也是跟体重做斗争很多年。她夏天的时候晚餐就不吃，吃半个西瓜，结果一个夏天胖了10几斤。哦，对，我在选择水果也像图片一样，就是也猕猴桃嘛，它比较不甜。苹果的话呢，就是也是加餐，上午下午加餐来吃。加餐是在哪个时间段呢？一般是上午10点半、下午4点半两餐。哦，在两餐之间作为加餐来吃。对。所以这又是一个区别了哈，咱们来听听两种不同的吃法对于减肥来说有什么样的影响。那我们肯定知道琪琪的做法其实是最标准的哈。那丽颖的做法呢，我们来分析一下为什么是错误的。首先，刚才丽颖说到过一天不吃主食是吧？她吃了大量的苹果。我们要告诉你，所有的水果都是高碳水。高碳水、高膳食纤维、高维生素、矿物质，但是非常缺乏蛋白质。那丽颖的做法就会导致什么呢？每一个拳头大小的水果等于半个拳头大小的主食的话呢，基本上一天9个苹果等于吃掉了几个拳头大小的主食。4个半。对，所以丽颖刚才说我不吃主食，但是实际上一天已经吃掉了4到5个拳头大小的主食了，可是他确实瘦下来了呀，他的瘦了能四量五其斤实啊。并没有得到很好的控制，但是我们要说为什么他好像瘦了呢？因为水果当中非常的缺乏蛋白质，所以有可能丽颖瘦下来的是因为蛋白质缺乏而造成的肌肉衰竭。把好的给减没了，坏的没减掉。你看，这那这亏样的了。危害又是怎样的？很多人说我肌肉掉了就掉了吧，反正我体重下来了呀。但是我们要知道，我们一个人的基础代谢，也就是说我们能消耗多少热量，是由肌肉来决定的。那丽颖这样一天9苹果减肥法，衰减掉了肌肉之后的话，就会代表你以后再能够消耗的能量就越来越少了。那如果比如说丽颖的饭一直不变，一直就这样下去的话，有可能她慢慢就减到平台期，再也减不动了，而且稍微吃一点就很容易反弹上来。是这样吗，丽颖？是。反弹了多少呢？后来，就是如果再坚持吃个3、4天苹果之后，那首先你就自己就控制不住了，你饿呀，特别饿。然后，比如说你吃到几天之后，就会想，算了，胖罐子胖摔吧，就吃吧，就会疯狂的吃，然后报就，复性的吃，对，就立刻就长上来了。就之前减掉的，不光是长回来了，而且会变得更多、更高体重。而且丽颖就是在这个反弹之后，我们要知道反弹上来的都是脂肪呀，所以时间长了以后就会造成什么呢？肌肉慢慢掉，然后每一次一反弹都会长脂肪，那21天或者我们叫苹果减肥法的结果，就会让你变得越减越肥。现在找到原因了哈，找哎，到那我还了。听说，如果要是在减肥的过程当中，好像每一天喝一些果汁，也能够补充一些营养素。
这个对于减肥来说有没有帮助呢？我们还是说，首先第一，这个果汁是如果是纯果汁的话哈，那控制在一天的水果应该有的摄入量，就是一到两个拳头大小的这个摄入量的话呢，果汁倒是问题不大。嗯，但是我们要知道，如果想吃掉一个拳头大小的苹果，你需要从一开始进行啃，要咀嚼，要吞咽等等一系列的生理过程。那在这个漫长的咀嚼和消化过程当中的话，你的饱腹感会非常的强。嗯，但是如果我们把水果榨成汁，也就是说把一个苹果榨成苹果汁之后，我们会发现我们非常快的两口就可以把一个苹果给喝下去。所以如果我们是这个正常的女性，她的这个牙齿咀嚼功能和消化功能正常的话，我们还是提倡去吃天然的这个水果会比较好。对，所以呢，咱们看琪琪做的这个做法，就是把这个水果当作加餐来吃，早餐跟午餐中间吃一个猕猴桃，在午餐跟晚餐之间呢吃一个苹果，这个做法您推荐吧？我觉得特别好，就是琪琪做的不仅是能够满足我们一天水果的标准的一个摄入量，就是一到两个拳头大小哈。那同时的话呢，他也非常注意了水果的摄入时间，一定是要放在正餐之后的两个小时。那这一点对于减肥的患者，对于糖尿病的患者和多囊的患者来说都是非常重要的。为什么？我们刚才讲到了，胖的背后是胰岛素的抵抗，胰岛素抵抗的患者是既容易发生正餐之后，如果正餐吃多了，然后或者说正餐之后立马吃了这个水果之后，餐后两小时那血糖就会蹭一下，对，很容易飙升。同时的话呢，我们还说这个肥胖和糖尿病以及多囊的患者，他也很容易发生低血糖的。那如果我们要是把正餐适当的吃一点之后就停一停，然后到两个小时或者三个小时血糖开始下降的时候，我们再把水果补充进来，这样的话呢，既不容易发生正餐后的血糖飙升，也能够防止两餐之间低血糖的发生。所以通过这四个区别哈，今天呢我们是帮助丽颖找到了我们观察到的你减肥不成功的一些做法。那所以琪琪除了刚才我们提到的有那么多的办法哈，还有什么样的一些秘诀也可以帮助我们更好的更有效的减肥？除了科学以外，我觉得还是要坚持吧。其实家人的支持是很重要的。我在减肥的过程中，其实我老公对我的监督就非常多。他怎么做的呢？他会给我做营养餐。啊，真的呀？你太幸福了。咱们来看看啊，这个琪琪每天吃的营养餐都是先生做的。对，这是我一人份的。他那个酱是零卡的酱，有蔬菜，有主食，还有一些那个红色的应该是肉，还有豆制品。所以在减肥的过程当中是得到了另一半的大力支持哈。其实本身减肥并不是痛苦的事情，只要你在正确的道路上，然后自己能够约束住自己，同时呢能够最好得到家人同事朋友的这样的一些陪伴和支持。我想对于每个人来说，减肥是一件既能够追求健康，同时又是非常快乐，还能够跟家人一起去享受生活这样的一件非常美好的事情。好，我回去试试啊。也感谢琪琪和丽颖的到来，谢谢你们。谢谢也感谢邓医生今天的介绍，谢谢。